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P， 今天来跟大家继续分享我在美国 WSOP 期间参加的$1500买入的6人制锦标赛手牌讲解第2集。那我们继续我们上一次讲到的1000、2000的盲注级别。这手牌的状况呢是 CO 位的对手，他有8万的筹码量。他选择加注到4000，那我在bottom位，我有4万的筹码量，大约是20个大盲，我拿到了 J9 梅花。J9 梅花应该是我bottom位对上 CO 位最弱的跟注同花手牌啊。这一把我应该可能就不会玩，10J 以上当然都会玩，是一个分界点。如果说低于15个大盲，我有可能就不会玩了。但我觉得20个大盲跟以上的话，那我们是绝对不能够弃牌的，所以我选择了跟注，然后进行到了单挑翻牌。10、6、2 3张梅花非常好，我们直接翻牌击中了同花，底池13000。这个时候呢 ，CO 位的玩家他选择了持续下注2000，也就是1个大盲，非常的有创意，非常的有想法。这个时候呢，我有一个决定要做，我认为我应该会高频率的加注我的价值手牌。价值手牌指的是什么？指的是顶对以上，我应该不会有2对，但我觉得顶对以上任何的3条，我有机会有1对6、1对2，尤其是带有梅花的，也算是价值加注。配合的炸虎的话，我觉得首选会是一张有梅花的手牌啊，很合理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我的范围应该是长这样子。但是我们会不会有一个跟注的范围呢？当然会有。我觉得有一些比较弱的手对，或者是比较弱的10有梅花或没有梅花的手牌，我觉得都可以考虑跟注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没有说绝对的怎么样。如果我今天要慢打的话，我觉得 J9 梅花算是一个还不错可以慢玩的一个手牌。转牌开高牌我也不担心，转牌开梅花我觉得当然比较不理想一点点，但我觉得也还好。第一个就是我筹码量不多嘛，然后我也觉得会选择下注2000的这种玩家通常都挺有想法的，他应该会做一些很诡异的炸虎或者是价值下注，在有位置的情况下跟注看到更多的转牌跟合牌，我觉得我整体的策略方向会是这个样子。我当下决定用跟注的方式，看到了转牌来了一张 A 不同花的 A， 底池17000，反正对我来讲没差嘛，他选择了过牌，那我觉得我在这个转牌我的下注要么就是过牌，要不然就是至少是半个底池到2/3，在同花的牌面应该不会选到更大的下注尺寸，原因是因为这个就是不常见的使用的一个尺寸。他选择过牌之后呢，我选择了一个1万啊，底池17000，选择了一个1万，半个底池多一点点，我觉得很合理。CO 位的玩家跟注，合牌来一张 K 不同花的 K， 底池37000，他又过牌，我的筹码量大约剩下26000，那我觉得就 all in 啊，就是2/3的 all in。他想了非常久，他决定弃牌，所以我就赢下了一个还可以的底池。下一手牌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呢？我在 hijack 位，我有5万的筹码量，拿到了1对5，选择加注到4000。大盲位的玩家有10万的筹码量，他选择了跟注，翻牌553啊，中了4条5，不知道怎么打。底池11000，这个时候他选择过牌，我们拿了1对5的情况下，我们在 hijack 位对上大盲位，我觉得在比较低的翻牌，尤其是叠牌面越少，我们会有越高的过牌频率嘛。但是呢，我们这边拿了1对5，就很确定他基本上没有牌可以跟注，整体的持续下注频率还是会有接近一半一半。然后1对5的话，就是可以下注也可以过牌，对吧？你中4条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选择过牌，转牌来一张 A 我觉得挺好的原因是因为553转牌 A 的牌面，它有更多随机的2啊、随机的4啊，可以炸胡，甚至是它假设有一个 A6、A7，它会支付我更多的筹码，所以我觉得是非常明确的在转牌，我应该是绝对不会过牌。他选择过牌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选择下注4000，他就弃牌了，中一个4条，没赢到筹码啊。这手牌的重点就是我中4条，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P。我从2013年开启我的职业扑克之路，四海为家到世界各地比赛，把我的生活与热情全部献给了扑克。至今我赢得超过1.4亿台币的奖金，获得过2条 WSOP 冠军金手链，更荣获 GPI 亚洲第1的头衔。我在这10年的锦标赛经验中发现，最明显能区分一位玩家厉害与否的要素，就是翻牌前的策略。我们在扑克的第一个决策就是要不要玩面前的这手牌，要怎么玩，要跟注或是加注呢？这好比要盖一栋摩天大楼，稳固的地基是最重要的。所以欢迎大家加入我的课程，像职业玩家一样，做出完美的翻牌前决策吧。
手牌呢？这手牌我就不能接受，跟大家分享什么状况？1000、2500的盲注级别 CO 位的玩家，他加注到6000。我在小盲位，我有48000的筹码量，我拿到了一对 J。那先讲一下，我们一对 J 在这个情况下一定会3次下注，对上 CO 位100%。那有的人会觉得，应该是要3次下注到合理的下注尺寸，还是直接 all in， 这个都可以。当下觉得第一个他加注到6000，其实我至少要3次下注到16000、18000，基本上我有48000，所以如果我下注到18000，我只剩下大约3万左右，基本上我也没有什么牌可以弃牌啊。翻牌之后，我觉得重点是它加注到6000，会让我的3次下注尺寸可能比较不会选择小尺寸。那不管怎么样，当下我选择就是直接 all in。第一个就是不到20个大盲嘛，当然 all in 是我小盲位面对 CO 位大部分的手牌都会直接 all in， 所以呢我就直接 all in。大盲位的玩家他有55000，然后他在那边碎碎念，他说啊这个快要休息时间了，他不想要休息时间，他只有5万多，他大约20个大盲，他说他 gamble 啊，他来跟我赌一把，然后他也 all in。CO 位的玩家弃牌，所以我们2位玩家摊牌。我是一对 J， 大盲位的玩家是 KQ 不同花。KQ 不同花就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错误嘛，原因是因为 CO 位玩家加注，小盲位玩家如果 all in 20个大盲的话，我在猜他的 K 应该都没有跟注范围。我觉得最弱的范围1对7应该都不会跟注，我觉得至少1对8以上。AJ 同花很尴尬，我觉得 AQ 以上1对8以上是合理的范围。除此之外，任何的 K high Q high 的手牌都不应该跟注，包括了 KQ 不同花。我说我看不是很懂，那我当然很开心嘛，我领先有什么问题？翻牌 Q， 休息前直接被一个娱乐玩家这样子，他说因为他不想要短筹码去晚餐休息，所以他说要不然就赌一把，然后呢我就被这个人给淘汰了，直接让我有一个更长的晚餐休息。像这个玩家这样讲，你觉得这是一个1500买入的一个赛事，会不会对于娱乐玩家来说还是一个不算太贵或是比较低的买入？我觉得在这个期间，其实1000多算是一个很便宜的赛事，所以人数也会比较多，然后就有一些人会做一些奇怪的事情。以上就是这一次的$1500 6人制锦标赛的手牌讲解第2集。如果你对于影片有任何问题的话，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。如果说你想要问我手牌的话，欢迎到我们的 DC 手牌投稿区投稿你有问题的手牌。记得一定要订阅、分享我的频道。我是小 P，拜拜。